带来金钱背后的故事。我是杨世光。哦，这个美国股市啊，昨天 Nasdaq 创下历史新高，可台北股市今天软脚啊，这个指数中场的平盘附近。从礼拜二到礼拜五，我们看台北股市的区间啊，都不到40点啊。到底台北股市发生什么事情啊？我们今天要从一个很花的图啊，就是画面上这个图来给观众做分析啊，因为这是过去从2004年到2015年10年当中各种不同商品的一个绩效表现。所以我们就会从这个图当中啊，从过去历史的轨迹来预测2015年下半年谁会是明星商品。像过去2005到2010最好是黄金，2012到2015最烂的就是黄金。那过去最好的、最烂的曾经是 REITs 这个房地产信托，可过去3年最好是不动产的相关投资啊。但最新的表现如何？我们从这张投资银行整理的花花图，让观众知道下半年名牌在哪边。那另外我们就要观察啊，这个美国股市创新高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特别是美元也走高，美债也走高，变成股汇债同步往上做翻扬的格局，这变成一种吸金大法啊！全球的资金往美国资产、往英国英镑资产来做累积，搞得新市场大家都没有多余的投资。那另外我们就要提供一个更大的泡沫啊，已经确认过去多头叫牛市，空头叫熊市，牛市泡沫先出现一个100%证据哦。观众，假如你看完今天节目，你还认为有牛市的话，那礼拜六世光节目就停掉，就不做了。所以告诉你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，为什么全球牛市泡沫，特别是奶粉崩盘了。金钱豹带你了解金钱背后的故事。